世台和京兆少尹对夜兰街铺设祠月者视而不见，可有此事啊？陛下，臣确有与金吾卫商议，可以偶尔宽纵夜行之人。陛下，林少尹哪里只是宽纵？入夜后，两市还有商户经营。京兆府要做什么？暮鼓后禁止出行，晨钟后则开禁通行。但譬如中秋，市属诚意要去赏月，无人敲响暮鼓，百姓皆不知已到夜尽，难道要责怪他们？林安然，中秋之时，分明是你早放了两京市属归家，致使暮鼓未响。中秋，让人归家团聚，不应当吗？你这是带头违反夜禁，纵容盗匪，是何居心？怪就怪在某上任以来，贼人一个都没捉到，犯禁的寻常百姓却日渐增多。林少爷，你这是何意？难道这不是京兆府失职？京兆少尹，为何百姓会屡犯夜禁呢？圣人治下，海晏河清，盗匪渐少。单说聚贤巷14经营稍不注意，商户与客人就会夜行归家，久而久之，鬼市便应运而生。若是禁绝，百姓难免怨声载道；但若松一松手，不出什么岔子，反而更利民生。哎呀，真是第一次听闻鬼市之说，就是在夜间摆市吧？户部可有访查？陛下，臣……陛下，这些是户部张侍郎亲去京兆府商议的，赌不如输，稍稍放宽夜禁，更大力试水。是，陛下，暗中放宽宵禁，这……朕知道礼部要恪守组织，然则治时不宜道，便国不伐国。放宽一些嘛，也无甚妨碍的嘛。退烧了，老天对我的惩罚可算结束了。赶紧把这些有的没的都忘了。沈娘子平日爱说些别人听不懂的话，倒也无事，但在一些措辞上，总该谨慎一些。把药喝了，不舒服的话就喊人。祖宗说不记得了，可他最近怎么那么温柔啊？来，又拐哪里跑？就你这样的，吓死祖宗了。别怪我没罩着你啊！我在御史台啊，我就是个这，没人告诉我要弹劾你。我本来挺担心的，我担心你被罚，可没想到你面不改色，还逗他们玩儿。哎，等等，你是不是早就料到了？所以你这是顺势而为呀？真有你的！我要是能像你这么精明就好了。好了，告辞了。林少尹，请留步。曹侍郎，林少尹所赠乐团冒亏领了，可否请少尹家中小婿？请。愿君乘舟千里，鹏程万里，归来仍有良友二三，赤诚一身。少爷，当年我赴永安任职，曾在一挚友家中借住。
此有写良友赋赠某，其中便有这几句。没成想，在少尹送我的乐团所附手书之中，我又见到了。少尹这首行书，也酷似我那位挚友的字啊。行书笔意相连，有相似之处，不过是寻常罢了。原来94投毒，咱清照府因着这沈家的关系回避，那也可以找大理寺啊，怎么就交到刑部来审了？刑部的曹荣，至今只是个侍郎，就是因为他为人太过刚正不阿，树敌太多。这原来背后一定有朝中的关系，拿这个案子去试一试，看看这曹荣是真的刚直，还是矫饰。这曹荣，从前跟阿郎不是朋友吗？郎君想跟他打交道，崔家出事，此人可未尽一言，贸然接近此人，会不会有危险啊？我确实没有查到，当年有人为崔家说话，但我设法看过吏部的文书，崔家案后，曹荣被贬5年，未曾显明缘由。我猜，他未必不是因为替阿爷说话，才遭发落的。轻疏冒犯。林少颖的相貌，也有几分相似我那位旧友的夫人。哦，我那位旧友乃青阳崔让之，夫人乃秀州卢氏三娘，少颖可曾识得？青阳崔家，他们可是17年前玉关案的罪人，曹侍郎竟与他们有旧。17年前，少尹不过幼学，又怎会知道玉关一案？崔氏当年任京兆尹，却罪行昭昭，骇人听闻。某如今乃京兆少尹，知晓一桩铁证如山的罪案，有何稀奇？什么狗屁如山！让之绝对不会干那样的事情。当年那起案件没有在大理寺复核，让之就惨死狱中，其中必有冤情啊！若真如此，曹侍郎当年怎么不为崔家叫屈啊？哼，你正是提到了某的痛处。当年，某只是一个门下省的路士，无人肯听某半句。我不停地上书，最终被贬岭南，落了个妻离子散。孤家寡人，我更了无牵挂。7年，我用了整整7年才返回京城，想尽一切办法进入刑部，如今才做到了这个位置。我就想等时机成熟，总有一天，我会为让之一家洗脱冤情。看来曹侍郎当真与崔宁是至交。倘若如今有了新政，可以为崔宁洗冤，但要赌上侍郎的身家性命，侍郎会如何做？某的身家性命早……你这样问，一定是与崔家有关。你手头是否有新的证据？侍郎会如何做？快，随某去面见陛下。曹侍郎，稍安勿躁。你只需于某去陛下面前澄清，出了什么问题，我一人担着。我再也不是当年的陆氏了。刑部侍郎在大内处处明志，那陛下不会置之不理。曹侍郎，冷静，冷静些。我们有什么可冷静的？17年了，某这颗头颅早就该为崔家而碎了。曹侍郎，不可！曹侍郎，没什么不可的。你抱着我！
崔彻拜见叔父。阿彻，你真的是阿彻？没想到啊，我能在有生之年还能见到故人之子。坐，快坐。适才诸多试探，还请叔父见谅。不碍事儿，知道谨慎呐，是好事儿。孩子，这些年你受苦了，你是怎么活下来的？少时，我被赵王所救。赵王，他为何会出手啊？赵王曾与阿爷书信往来，引阿爷为知己。玉关案发，他便派人寻我。彼时，赵王长子李胜将被立为世子，却因病而亡。而我有几分孝思李胜，能慰藉赵王，他便收养了我。还是多亏了赵王啊！如果当年是我，即便是救了你，也不能给你个随便行走的身份。叔父别这么说。案发之后，京城的崔府就被查封了，之后就被拆除了。我还去过青阳，但崔家的老宅也被夷为了平地。我真的以为你呀，好，长大成人了。原本我并不想打扰叔父，但如今我手里根本没有证据，往后的路实在需要叔父指点。孩子，我也是回京任职之后才知道其中的原委。只是这玉关一案，涉及兵部级16位，好似撼动了根本，这才被严办的。检举此案的小吏，那手中的证据直指你阿爷，无法推翻呢。这些我都在卷宗里看过。此人声称向我阿爷买官不成，还遭劫杀，只能自保。他手里证据极其相似，我阿爷立即被夺职下狱，后来自尽狱中。外人都说他是畏罪而死，那小吏也落水而亡。就连当年督办此案的萧五郎，也因为骑马坠崖昏迷，卧床多年。萧五郎，福惠长公主的驸马？正是。当年的案卷抹去了所有办案人员的名字，我也是多方打听，才最终确定是他的。郎君，郎君，赵王殿下的密信。殿下是要我在福惠长公主处探听兵部几个空位的人选。哎，这郎君先前想要进京，殿下还因为寻不到为郎君助力的人士，心急如焚。怎么才这些时日，他在京中就有认识的人了，还能打听到兵部有了空缺？曹侍郎说，当年督办玉关案的是长公主的驸马。就是那个沉睡多年的萧五郎。对。既然能打听到，可见也不是什么机密。以殿下的年岁，可说亲历了玉关案，更该知道此事。虽然他并不知晓我要翻案，但为何却从未提起萧五郎此人？要我说呀，要我说，想不出来。也没问你。对了，长公主对沈家兄妹颇为赏识，届时麻烦他们再做一份吃食，我给长公主送去，趁机问一问驸马的事。热症可退了？我没事啊，身体壮得像头牛。上尹找我是有什么事啊？说来有些尴尬，京兆府未曾给长公主备下乐团送去，如今中秋方过，又要外访，
就未免有些……先前少尹在我家饭馆定下了那么多乐团，怎么没给长公主送一份啊？总不可能是忘了吧？我说呢，先前长公主给云水院下那么多份帖子，不是诗会就是花会的，原来都是约会啊！长公主身边近臣颇多，少尹要是送乐团给人家吃，哎，没准人家想吃的是……沈韶光，那个这样，我帮少尹做一份咸味的火腿乐团。少尹呢就说火腿腌制需要10日，所以送来晚了。长公主那么不拘一格，肯定会更喜欢本朝罕见的咸口乐团。虽然中秋过了，但表现出足够的重视不就行了？多谢。你这指黑为白的天赋，没准儿做官能做得比我好。我当是你夸我了。这是专门选用了7、8斤的猪后腿，取下后整形，再经过一次次上颜，又晾晒整整1个月，再经过清洗、晾晒、发酵、堆叠好几道工序制成。这还是简易版的，更讲究的呢，要头年秋冬腌制，次年夏天才算腌好。更有甚者，专门吃2年腿、3年腿呢。给我来一口。啊，哇，这火腿怎么那么好吃啊？居然比鲜肉还好吃，这都如此好吃了，那你说那些2年腿、3年腿得多好吃啊？当然了，经过腌制的火腿呢，有一种岁月发酵后的香醇，哪里是鲜肉比得上的？岁月发酵后的香醇，什么意思啊？鲜肉吧，就好比年纪小的郎君，嫩则嫩矣，但太直白了，缺了点灵魂。用鲜肉做菜，就很容易被调料啊、别的菜的味道给覆盖了。但是老火腿呢，它就像成熟的郎君，见过世面，都沉淀下来了。用它煮菜，只会把它的味道覆盖到别的菜上，根本不会动摇了根骨。可是我觉得，这火腿可能是越老越有味儿，但这郎君吧，不一定是年纪越大品质越好的。当然了，你看我兄长够老了吧，完全没有沉淀。送往素水城吧。不过我觉得林少也不一样，他虽然年轻吧，但见过世面，沉稳又有味道。怎么了？确实，咱们少爷啊，见过世面，沉稳有味道。就是酒量不太好。不过还好酒量才好。啊？这围观的酒量不好是好事吗？哎呀，你快吃吧。我吃着呢，真好吃。不是他们，这沈娘子净胡说，郎君酒量还不好。再说他上哪知道去？他爱知道不知道啊？不过他那话说的倒没错，咱郎君见过世面，沉稳又有味道。不过他先头刚同意和咱们退婚，现在又这么夸你，他不会是反悔又想嫁了吧？他压根儿没看上我。那就好，可不能重蹈覆辙了。不过，我怎么觉得郎君你说这话有点咬牙切齿那味儿呢？少觉得些有的没的，赶紧把信发了。哎，郎君，你这封给素水城的回信里没提起曹侍郎吧？没有。殿下是恩人，但他可是藩王。过去我曾以为殿下有爱民之心，可近来我也有些疑惑了。就用这几块木板跟皮料做个盒子包，能装乐团，也能够日常使用。长公主家里什么好东西没有啊？
还是得出奇制胜。你这么聪明，都听你的。少尹这么欣赏我，不如再给我几块金砖做酬劳呀。那我可要打欠条了。这儿有炭笔，你打。我开玩笑的，我欠少尹多少，哪还好意思管你要钱？记得就好。其实我有个问题想问沈娘子。好呀，你说呀。沈娘子一家是我见过最和顺的，就算有过针锋相对，但终究最在意对方。不知你们会否有过瞒骗家人的事情？那太多了。泱泱呢会偷吃糖，祖父祖母在的时候，祖父会偷藏私房钱，他分我一半，我就帮他骗我祖母。还有我阿兄，他骗家里人的地方就更多了，他连离婚与前妻和离这事儿也都是先瞒着家里。但后来你们还是都知道了。我们一开始还想装不知道来着，还骗泱泱说他阿娘出远门了。但是有一天，泱泱自己回来说，他知道阿姨阿娘分开了。我还知道一件家里都不知道的，我嫂子是有新欢了。那位新欢呢，颇有些家产，于是我兄长自愧不如，拦都没好意思拦，就亲自送他搬家，去和那位新欢在一起了。沈公才喝多了跟我说的，我都不敢跟我爸妈说，不然他又要挨揍了。少尹是有心事儿吧？所以才会问我会否对家人有欺瞒的话。你愿意说呢，我就是树洞；不想说呢，我还是树洞。我有一个很信任的长辈，但我突然察觉，他似乎有些事情瞒着我，而我也有许多事情瞒着他。我不知道那位长辈为什么要这样做，但我知道少尹很好，你是不会伤害旁人的。你决定说谎，一定是有你的原因，或者是善意的谎言。谎言也有善意的？如若是你，偶尔说谎也是出于善意的吧？你告诉我的呀，论迹不论心。你没有伤害旁人之前，不必先审判自己。马上好啦。怎么样？沈家娘子真是玲珑心思啊，竟然能做出这样的包来。哎，少尹，你替本宫看看，这是背的吗？好看吗？哎呀，真是好，真是玲珑心思。这乐团也是出自沈娘子的手吧？是。我早就听闻沈家十四在做这个。这馅料是猪肉的，那怎么一点都不膻呢？还格外的咸、鲜、香醇。这是沈娘子为殿下特意腌制的。这沈家小娘子，本宫欢喜得很。将来也不知道什么样的郎君能够配得起他，可千万不要像本宫似的，到头来心里那个孤独啊！殿下说自己孤独，某道有事想问。
就是怕牵动殿下的伤心事。少尹是想问驸马的事儿吗？少尹对本宫很好奇吗？本宫没有什么忌讳的，本宫与那萧家五郎没什么感情的。阿爷让我嫁，那就嫁喽。成婚之后呢，他玩他的，我过我的，那人不知怎的，一个不擅长骑射的人，非要去骑马，马就将他颠下了山崖，他就再也没有醒过来。本宫倒也过个自在吧。驸马不善骑射，却非要去骑马，是马将他颠下了山崖。是，外人都道是本宫训练的那匹马，是本宫让驸马一病不起的。殿下要取人性命，也会偏好明着杀。殿下若要驯马，也只会是因为殿下想要做那匹烈马的主人罢了，绝不会是因为什么阴谋诡计。就连一母同胞的兄长，当今的圣人，都着本宫去问话，都怀疑过本宫。没想到这都城之内，还有你灵验懂我。近日里登门送礼的，往来的，都是为了打探明年兵部的安排。少尹倒是沉得住气啊，还未张口。但是本宫喜欢你，那就告诉你喽。多谢殿下提点。前任的兵部尚书是六郎选的人，阿兄与我都不喜欢的。如今出使吐蕃，倒也可以许久不用再见了。明旨虽未下，但是少尹如果要备礼的话，河东节度使和黄门郎家的妻女，近日都在永安探亲望友。李六郎，赵王殿下，他与朝中一直都有联系，还曾举荐不远。这些都是长公主殿下赏赐，殿下还说了，往后见到这些配鱼，底下的人都得为少尹放行，少尹便能自由地出入长公主府。多谢殿下好意，某自行回府便好。郎君，你也体谅一下我们，这些都是殿下的旨意，还请林少尹上车。林少尹为继而立吧，如此年轻便官至京兆少尹，这当真是年少有为啊！少尹为人正直，品貌俱佳，风度翩翩，这些正是长公主殿下最欣赏的。殿下先前对少尹屡次邀约，便是对少尹十分看重。若是少尹合意，位列三公，也是指日可待呀。少尹，少尹，小人的话还请少尹仔细思量，毕竟那是长公主殿下的意思，有殿下扶持，以少尹的人品，何愁将来啊？过誉了，过誉了。少尹慢走。
爷爷，他们说的话我怎么都听不懂啊？快走，回饭馆啊！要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快！别跑！这古代这些女子都这么疯狂的吗？阿玉儿，出啊！怎么办呢？你说这事儿啊，这太疯狂了，这也啊！不是，这不是那次诗会之后，长公主她一声令下，还真有人收集我说的话，做成了语录。而且最近啊，这好多书坊都用了这个雕版印刷的技术，不像这个人工手抄的费时费力啊，所以说它的传播速度唰一下就上去了。你再加上，就我这个人形象，那确实也还行啊，是吧？啊，哎，现在这些女子啊，是真不挑啊。但是你得劝劝她们，别来堵在门口这儿，这不影响咱们家做生意吗？啊，你这什么叫不挑啊？现在最缺乏的就是对审美的认知，他们多有品位啊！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管理好我的贡菜丝的。还贡菜丝儿呢？我可警告你啊，申少坚，这些女子喜欢的是你包装后的形象，不是真实的你。你可千万不能因为这个就跟人家怎么的，听见没有？咱们家绝对不允许欺骗感情。我是这样的人吗？啊，我是这样的人吗？不是妈，我能跟那些明星一样？你再说，我说那些话那都是发自肺腑的。你放心吧，妈，我一定会跟我的粉丝保持距离的。我是属于大家的，我不可能被一个人所独占啊！你快拉倒吧你！长得不怎么偶像包袱倒是先背上了，以为你火能有点长进，没想到反祖。你这什么意思？哎呀，你们都在啊！啊，出大事了！你简直不敢！哎呦，这前面怎么那么多人？店门怎么还关了？这不做生意了？还不是为了堵沈公菜粉丝啊？啊？都是他的粉丝啊？没有我呢吗？哎，爸，你说正事。哦，对，我跟泱泱啊，刚才亲眼看见了，长公主府里的人把林少爷送回府了。听他们的口风说长公主相中了林少爷。什么啊？爷爷，相中是什么意思啊？走，紧急会议，开会。行了，开会，都说说吧。家人们，我先说两句啊。其实我觉得，这个未必是一件坏事。你看，你们想啊，要是祖宗真的跟了长公主，那他这身份，他这地位一下子不就上去了吗？那咱们就成公主后代了呀，那也算是他懂得荫庇子孙了，是不是？贡菜，你这个脑子是不是一团的酱子呀？怎么了？我们是什么？我们是林祖宗跟沈祖宗的后代啊！如果林祖宗现在有了长公主，那他还能跟沈祖宗好吗？如果他不跟沈祖宗好，那过去不就改变了？那未来也就改变了，那还有我们吗？对，把这茬给忘了。那不行，那他俩不能好啊！那他们好了，咱们全没了。你关键是我要是没了，我那贡菜丝怎么办？他们很可怜的。你是被你那些贡菜丝冲昏头脑了吧？这不是，他确实可是根据科幻片里讲的理论啊，历史是无法改变的。既然我们已经在未来存在了，那说明祖宗就是会遇到另外一位祖先沈娘子，跟他成亲啊。阿季，她毕竟是长公主，这地位摆在这儿呢。再者说了，她又不要求她当驸马，她又不限制她的仕途发展，这么多的好处，人呢，我跟你说，难说。祖宗不是那种人，可万一长公主强取豪夺呢？用强的。家人们，我认为现在已经到了生死关头的时刻，现在发生的每一件事情都有可能影响未来。首先，我们一定要放下内部矛盾，一致对外，坚决地阻止祖宗投奔长公主，坚决地阻止祖宗向更多幸福的地方飞去。有道理。
余晖在眉宇，风一摇摆，云下悬铃。听一次响动就已醒，真情或只可回忆。朦胧是你，清晰是你，无力叹息，月下见你影。欲言还休，情不自已，可否前路且相望莫相依？误以为眼间皆冷冰，偏让暮色染红耳鬓。连屏气凝息也不尽，识破我无热的心。笑声是你，逻辑是你，含蓄将你揽进生命里，犹疑不定，真心难弃，世俗轨迹何能让我放弃？当奔赴向你乱了思绪，坏我沉溺，我竟还是他为假戏，心一动是风吹开了最新的涟漪，是谦虚缠落的藏匿，攒够了一生因你而去，百里佳绩，要流浪的心今后归来故里，要遥不可及的靠近，要生死更替，只有我们不说不已。也许情分恰恰任意，但爱永远会不给我们相惜相惜。攒够了一生因你而去，百里佳绩，要流浪的心从此归故里，要遥不可及却还敢靠近，要生死更替之你，不错不疑。坐。17郎本就开蒙早，如今论说起古今来，亦有了自己独到的见解，圣人怎能不喜？恭喜圣人！今日咱们就到这里吧。这张勋志早早的就说治了事，但人在弘文馆任教，
本宫见了他还得尊称一声太师。哎，夏时清，改日你托你二爷讲一讲，让京兆少尹来教你啊。他年轻又有才学，定能让你学到更多的。姑母，林少尹是受征召入京的，阿爷有自己对他的安排。赵太师做夫子其实挺好的，但姑母最近怎么总提起林少尹啊？京中能让本宫引以为知己者，唯二罢了。林燕可占一席。哦，阿爷和姑母都如此欣赏这位少尹，他必有过人之处喽。让安然速回来见我。是。驾！驾！殿下如此10万火急唤我回来，可是发生了什么事？郎君快些进去吧。安然一路上担心出事，换了3匹马，殿下倒还有心思品茗。安然，这个茶我煮了好些时辰了，就等着你喝呢。你先喝一口啊！啊。其实也并不是什么10万火急的事情。本王听闻呐，长公主对你亲言有加，不妨你去长公主身边做个近臣如何？殿下抱歉。瞧你吓的，无妨。你怎么听了这么大的反应啊？我告诉你，你小时候生病了，吐了本王一身，本王爷自己料理了，喷茶算什么？是啊。殿下对安然确有再造之恩。你别这么说，你现在只身在京城，本王是帮不上你的忙，但是长公主可以啊。那迎娶公主，她难有前途。但是你可以不必成为驸马，只要你们俩在一起，她就可以有助于你的仕途。我明白殿下苦心，但这样做是贬低了自己，也贬低了长公主。哎呀，没那么严重。眼下京城向你求亲的人家，那是排了长队啊。若你一直不答应，有一天你会老了，他们还看不上你呢。本王是这么想的，你去附和一下长公主，啊，如果她真的喜欢，我已经替殿下打听到了，河东节度使韦向前任兵部尚书，原黄门侍郎宋方学调任兵部侍郎。长公主向你透露的。哎呀，本王早就说过，安然这身皮囊确实美丽。长公主她竟然……殿下怎会突然对兵部调任感兴趣？是这样，本王与前任兵部尚书郭平旭是旧识，他如今出使外邦，担心回朝之后自己的位置，所以呢，就托本王打听罢了。其实啊，官场它就是这样。你说，圣人他自己选择的郭平旭，如今他觉得不满意了，就赐个名声安贬的下场。所以本王才希望你能够在京城找一个靠山。前任的兵部尚书是六郎选的人，阿兄与我都不喜欢的。多谢殿下挂心，因明日还有公务，我就不多留了。啊，哎呀，你要多注意身体啊！京中水质不好，你可以常回来喝杯茶呀。
啊，留步。安然兄，裴御史怎么来京兆府了？这沈家做的饭好吃，不是经常给你送吗？啊，我就想着过来蹭一口，可谁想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长公主殿下。本宫刚从乐游园回来，路过京兆府，便顺道过来看看。哎，小心台阶啊，别摔着了。本宫得了些剑南烧春，想邀请林少隐与裴御史今夜一同品鉴。过来，过来，洋洋，咱们一定要阻止祖宗府长公主的约。为什么呀？别问为什么，在家看电视看见过没？那个社会新闻，碰瓷儿会不会？装傻装病啊？会啊。好，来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洋洋，哎呦，我腿折了！伯父，洋洋，伯父。有辱斯文。伯父没事吧？哎呀，伯父，沈二郎不好了，快来帮忙！伯父没事吧？哎呦！哎呦，怎么了这是？伯父啊！来，慢点。伤哪儿了？伤哪儿了？伤哪儿了？啊！这伤势不轻啊，这得赶紧送医馆啊！哦，对，啊，得送医馆！快走！哎呀！站住！林少隐与裴御史是不想赴约，所以与人合谋，共同演了这么一出啊。自然不敢。殿下息怒，得殿下邀约，已是幸甚，岂敢有辞啊？他二人怎会知晓今夜酒席之事，故而蒙蔽殿下呢？是，这样，让安然兄带他二人去医馆疗伤，今晚酒席某院前往，陪殿下一醉方休。如此，便也罢了。伯父原来也知道怕，这毕竟是殿下呀。再说我看出来了，你也不想去呀。多谢，快回去吧，一会儿我吃完了送回14。好，那我们走了。呀，快！殿下。如何？林少隐近日与朝中各部官员往来一切如常，唯与御史太太一名侍御史裴斐交往密切。属下已经查明，此人出身微寒，心无城府。安然交友一向如此，无论贵贱一视同仁。对了，
他最近与长公主如何？避之不及。前些时日，林少隐借着中秋给各部备礼，就连素来毫无交情的刑部侍郎都有一份，可唯独对长公主没有表示。刑部侍郎可是曹荣？正是。这就是柳郎说的好地方，离你们家桂香酒楼可差远了。二郎可不要小瞧了这沈家小饭馆，先前啊，在巷口摆摊，那时生意就很好，现在都能承办长公主的七夕诗会了。他们家有个小娘子，与饮食一道颇有巧思，连长公主都称赞有加。长公主是什么值得尊敬的人吗？一个女子广收近臣，无德无行罢了。慎言。二位郎君，看看吃些什么？这是何物？啊，菜单，本店菜品按品类划分于单子上，故名菜单。真是别具匠心。招牌特色的几样都来一份。这又是何物？啊，点菜单，好记性不如烂笔头，这样不容易记错菜色。小娘子倒是轻浮，腰间的细绳也可随意交由郎君拉扯。郎君可还要些什么？这单子上似乎并无葡萄酒和胡椒味的点心。以往诗会都是我们桂香酒楼负责，这次殿下却请了你们，我还纳闷。但尝过你们家吃时，便心服口服了。哦，原是郎君你呀！我说怎么这么眼熟？上次长公主诗会上吃的点心，郎君还记挂呢。我送郎君2份便是。哎，沈娘子，这送的是什么点心啊？快点，给我们也来一份呗。好嘞，一会儿就上啊。哎，好嘞。娘子的确是个人才。在下柳峰，家中行3，唤我柳三便是。柳三郎，久仰，快请坐。小娘子是这14的东家吗？这14是我与家人一同经营的。既有家人在，何必自己当锣卖酒？以后还能嫁出去吗？二郎，别再说。抱歉，沈娘子。无碍。郎君，嫁汉，穿衣吃饭。你尝一尝我家14的菜呢，就知道我穿得起衣，吃得好饭。嫁汉嘛，不着急。你这轻浮的名声是落定了，还不着急？怕是连带家人也要被议论喽。二郎，我举止得体，正当经营。若是有人觉得我轻浮，那是他心里阿杂。倒是郎君你说话无礼，教养不像出身世家，也不像读书多党能考取功名，还是多修身养性吧。二郎，你貌若无颜，性情乖戾，这样的14某再也不会踏足。二郎，你才丑呢！等过1000年，不知道多少人觉得老娘好看，一点软件都没有。君子，这沈娘子的嘴，沈娘子从来都不饶人。吃吧。抱歉，皇儿这人古板，但也不成想，他能说出这样的混账话。以后我断不会再与他来往了。我气走了柳郎君的朋友，让你下不来台，你倒不怪我。皇儿郎出言不逊，本就该教训。况且我是生意人，自明白一个道理：旁人都打上铺面了，还不反击，那生意做不下去。某听闻，沈家创新的炒菜颇有巧思，比起蒸煮，更多了一层香味。翻炒能利用油脂中的高温带走时蔬鲜肉中的汁水，使之口感变得焦脆，当然会更香。要做炒菜呢，还需用铁铸锅才行。沈娘子竟毫无保留。
三郎佩服。实不相瞒，我也去桂香酒楼取过经。桂香酒楼典雅质朴，闹中取静，宾客围坐却不显杂乱。想来柳郎君在陈设上颇有心得啊。我办了多少次宴去请林少隐，他都不肯来。我说今日他怎么就来了呢？你屡考不中。我就想替你问问林少隐，这朝廷用人到底是什么准则？结果人家跟我说，朝廷用人重在德行，需谨言慎行。我出去一打听才知道，你居然对沈家娘子出言不逊。这全京城除了你，有谁不知道？这沈家和林少隐是亲戚。伯父啊，我忙着读书，去哪里了解这些？你就是相州来的一个旁支，不是你阿爷苦苦求我，我怎能留你在京城一考再考？你居然敢得罪京兆少隐，明日你就给我去赔礼道歉。我一世子，怎能向卖酒的市井女道歉啊？你就是全王老子，也要给我去赔礼道歉！你还瞧不起卖酒女，人家比你有出息，人家吃的住的都是自己挣的，你呢？你还在我这儿吃白食呢！伯父怎能这样说我？不就是因为那林燕吗？我还能怕她不成啊？沈娘子，抱歉啊，昨日是某吃酒猛了，才说了那些胡话。这些薄礼还希望沈娘子可以收下，千万见谅。若沈娘子消了气，还请帮忙给林少隐捎句话，就说感谢他的教诲，某铭记于心。林少隐，对，某说完了，沈娘子事忙，就不打扰了。不是来给我赔礼的吗？那么大一车礼物，给我看一眼就拉走了，什么诡计多端的坏男人啊！怎么今日是你来？想当面与少隐道谢嘛。华二郎生事，少隐帮我说话了吧？昨日送饭的食盒就放在了14门口，那少隐分明来了，怎么没进去啊？当时你与桂香酒楼的东家相谈甚欢，我不愿打扰。桂香酒楼生意红火，我就想着赶紧趁机会多取下经嘛。哎，说起来，柳三郎这人还真与我想的不大一样。我本来以为像他这样的富二代会很不好相处，但是他不仅为人和善，他还很是拎得清。富二代？就是他的上一辈很有钱，能够庇佑他，他是继承了第2代的意思。不过说起来，柳三郎应该是富好几代了，家境是真不错，长得又好。那永安的小娘子喜欢他的，估计不少。怎么了？这鱼肉坏了，酸了？就是吃不惯醋。忘了说，这个是醋溜大白菜。平日里也没见不吃醋，怎么今日就怕酸了？怎么了？鱼刺卡住了。啊？咽下去了。这沈娘子这是要谋杀亲夫啊！沈二郎，我与沈娘子已经退亲了，莫要再胡说，怀他清誉。退亲了？对了。为何呀？那最近御史台好多人都在说，
说你大张旗鼓的与沈家14订乐团，又敲打了桓家那二郎，还有人来问我，说你是不是与沈家亲上加亲了？我自然不能说你二人已是定了的。我正来问你，到底该如何作答？你竟告诉我这个消息。我看是这御史台太闲了，议论这些。话不能这么说，御史台本就是要封文奏事，况且你又是监察的重头。为何我是监察重头？那当然了，你看啊，你为人正直，仕途顺利，啊，样貌又出挑，无非是在婚配上年纪大一些。但御史台谁不想让自家的姊妹与你说亲呢？那我瞧着，你是不想与沈娘子退亲的吧？我说什么来着？你心里有她，那你就该说出来嘛。你这般冷情的，沈娘子如何知道你喜欢她呀？你说了，她就明白了，那还退什么亲呢？你这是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你这个人呐，就是这样，什么事情都是想的太多。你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，你错过了沈娘子以后啊，你有的悔。哎，你二人呐是良缘，两情相悦，不像那强扭的瓜，不甜。听十二郎这意思，怎么听着像是在姻缘上被强求了呢？我哪有的事儿？哪里有人瞧得上我呀？林少爷，裴御史。小人受长公主殿下之命，请林少尹、裴御史今日过府，赏花吟诗。不是昨日刚去吗？这怎么又来啊？回殿下。谢殿下抬爱，但某今日还要加写奏书，实在无暇前往。殿下早料到二位公务繁忙，亦备了明日的晚宴，恭候二位。某还殿下周全，但某明日也有文书要看。身为御史，当先公而后私，无法前往，憾甚呐！望殿下海涵。某也如是，望殿下海涵。二位执意如此，小的也不叨扰了。哎呦，我怎么瞧着十二郎似乎格外怕见长公主？可是昨日一同饮酒，发生了什么？没有啊。我是看你不想见长公主，我看你不想见我才找的借口啊。啊，是啊。殿下，林少尹和裴御史都推说有公务，今明两日都脱不开身。无妨。这桂香酒楼的糕点也太甜了，本宫都有些想念沈家14的餐食了。你且去请沈娘子来为本宫做顿饭吧。是。诗词画会，且有人不喜，但食色，性也。投其所好，总会来的。十二郎是客，请。你我是挚友，不必如此。安忍兄，还是你先请。虽是挚友，但也有待客之道。十二郎，请。啊，不，安然兄先请。还是十二郎先请。你请。你请。郎君、裴御史，这长公主府派人传信儿，说是请二位同去用饭。午间不是已经回绝过了，就说
我们正商讨公务，而且也用过饭了。哦，对，我们正吃着呢啊。可是长公主请的是沈娘子去做的晚膳。备马是。十二郎一起去。不，我就不去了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家里还有客人，啊，我得赶紧回去了。你得去。我不去，我不去。你得去。我不去，要去你自己去。你不去，你还说你不怕长公主？我是不想见她，我不是怕她。你跟我去。我不去，必须去。你得去。你打死我也不去。他又不会吃了你。那我也不去。你忍心让我一个人面对长公主吗？忍心。你想去你就自己去啊！我不去。来人，压人，放我下来！来人，你放我下来！你是不是人呢你啊？你是不是人呢你？沈娘子，本宫一人用饭也无趣得很，要不你留下来陪本宫一起吃吧。多谢殿下，民女求之不得。不过还有一道蜜瓜酒酿尚未做好，不若民女拿来此处做，也方便陪殿下说话。好呀，好呀。林少尹裴御史到。林少尹与裴御史也来啊？拜见殿下。拜见殿下。某与裴御史不忍服殿下好意，已尽快完成公务，特来赔罪。某与裴御史不。某与林少尹特来赔罪。一起用餐吧。多谢殿下。殿下，我已经吃过了。那就再吃一遍啊。哦。长公主找我做饭，意在祖宗啊！等等，她不会是知道我跟祖宗有那么一个假婚约，要拿我开刀吧？沈娘子，听闻你是林少尹的表妹，但瞧着你俩还挺般配的啊！殿下莫要说笑，我与少尹之间不过就是亲眷之间互相照拂，我可不敢高攀少尹。什么高不高攀的？我看林安然是不会介意的。他介意。我是说，少尹他当然要与出身好、读书多、长相标致的闺秀并肩。他要是找个不佳的，我都会替他介意。那沈娘子觉得什么是佳，什么是不佳呢？就拿本宫来说，本宫如何？殿下是一等的佳人，自然要与出身好、读书多、长相标致的郎君并肩。在下是半点配不上的，而且在下已有倾心之人。怪不得林安然总是拒绝本宫的邀约，你以为我的？你们是都以为本宫看中的是林少尹？裴御史，
裴郎，哎，本宫想见的是谁？你不知道吗？谁呀？那本宫就再与你说一遍。七夕诗会是我第一次见到裴御史，那日他奏琴饮圣之台，如魏晋名士，风流倜傥，郎艳独绝。至此，本宫眼里就再也容不下别人了。诗人到阮籍隐居山林，弹奏酒狂，是为了抒发心中的苦闷，但我却以为他才是真正愿意乐酒忘忧的人，而眼前的这个人才是真正弹出了酒狂该有的情谊。裴郎知晓本宫心意，但总是避而不答。驸马病重，本宫是要替他养老送终，但是本宫也不想亏待自己。但是裴郎总是避不回应，昨日来府上饮酒，也恐多说半句，无奈本宫只能从林少隐处设法，还请来了沈娘子。没想到引起了一场误会。安然，以后这长公主府呀，安然可要常来啊。安然还可以带着朋友一起来。啊，是在下自以为是，才生了误会。是误会，殿下对我误会了。裴郎，本宫对你的心意绝对不是误会，终有一日，本宫会让你明白的。原来长公主看上的是裴御史，那沈家可算保住了。但刚才祖宗说已有倾心之人，会是谁呢？女祖宗还没出场呢。哎呀，多亏少隐放宽了夜禁，这都日落了，市集还这么热闹。少隐治理的真的很好。怎么突然夸我了？我这是常怀感恩之心，好不好？那少隐庇佑我们一家，待我们这么好，我没什么能做的，那情绪价值总得拉满。情绪价值，是哄我的意思？我是想让你高兴。那再说了，聚贤巷就是把你从东头夸到西头了呀。成衣铺的掌柜说你是有史以来最好的京畿官，卖布那家说你是实打实的为百姓考虑，书坊的小郎君说你是当官里头长得最好看。什么跟什么啊！方才在长公主府，可吃饱了？要不要再买些吃？哎呀，饱了，方才那么有趣，吃瓜都吃饱了。吃瓜？想笑就笑。原来少爷你也有自恋的时候啊！以为长公主喜欢自己。这自恋听着不像个好词儿。哎，您看看。不要，这都是刚摘的。西域有个人，他通过水面的倒影看到了自己的绝世容貌，从此不吃不喝，在岸边欣赏自己，还化作一颗水仙。这个就是自恋。不过少爷，你方才说自己有倾心之人，是真的？是。让！小心！哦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多谢少爷。
少爷，你方才说有倾心之人啊，那能不能问问是谁？还没说完呢，我是说，是我编的。说话能不能不要大喘气啊，怪吓人的。不过，不愧是少爷啊，你还挺会找托词的。这么一说，那长公主也不好逼你了。不过你这次自恋吧，也不能都怪你。那长公主做的那些事儿，确实挺让人误会的。下次我一定长个记性，不会再自恋了。只要对方没有明确的说喜欢你呢，都做不得数的。记住了啊，我们家少隐在外，你可得保护好自己啊。还有杂耍。在有雨会在微雨，风里摇摆。少爷，灯就一醒，真情或只可回忆。犹豫不定，真心难弃，世俗轨迹何能让我放弃？当奔赴向你乱了思绪，百里佳绩，要流浪的心今后归来故里，遥遥不可及的靠近，要生是更替，只有我们不是做不得数的。不敢沉寂的繁星，或许早知晓天机，才逃离命里的踪迹，朝向你前行。时间乘速只接近你我，深浅的许语，就赐给我们足以伤及彼此的梦境。怕时空化作一情乱之上，结果空与痴，怕真心渐越半步跌落泪至尽，沉溺，把命盘抹去相逢这一瞬，不贴落荆棘，最看穿一丝端倪，却也太过急。明知你去终究偏将缘分乱了天意，也罢，让红尘做结晶。这一次前世今生，情定未必写进你。怕时空化作一笔心乱之伤，结果空与痴，怕真心渐越半步跌落泪之间，是你怕命盘抹去相逢这结局，不贴落荆棘，最看穿一丝端倪，却也只能叹此情或惜。
沈少光，其实我酒量并不差。睡着了？到了。郎君，怎么了？哎，殿，李郎君怎会突然进京？可是发生了什么事？哎呀，能发生什么事啊？就是担心你在京中不习惯，特意给你带了些吃的和用的。还怕我看不成？怎么，安然如今开窍了？会在车里藏个小娘子不成？李郎君说笑了。郎君此番进京，圣人是否不知？不爱，我不过是个闲散人儿，即便三哥知道了，也会视作无事来京中游玩罢了，不必刻意叨扰。虽已入夜，但毕竟人多眼杂，还是不要在外面逗留的好。下官这就下来。从后门走，告知家人回避。你让我现在同住，怎么来得及啊？请李郎君入府稍歇。请。离开了这段日子，甚是想念。不知你过得到底好不好啊？安然在京中已然习惯了，殿下勿念。哎，丫丫，能用这个穿吗？用这个穿呀？去找你爸穿去。爸爸，哎，我想用这个穿。你先别用这个穿，你先看看我穿的这个怎么样？你看我这大宝剑。不想安然府上竟如此热闹，是何时来的客人呢？啊，殿下勿怪，他们是从青阳来的沈家人。哦。父母在世时曾为我定下这门亲事，3月前他们前来投奔，便留下了。让之在世时，竟为你定过亲？你怎么从未向本王提起过啊？刚定亲不久，阿爷便携全家进京，两家自此鲜有往来。我以为崔家出事后，这婚约便不作数了，但现下我已同他们说清楚了，正式退了亲。他们只是没有住处，便暂且留下了。是以，我未曾向殿下提起。唉，安然从前是很亲近本王的，怎么自打进京之后，很多话也不说了？虽然写信回家，但都未曾提及过沈家人呢。安然只是觉得他们不重要罢了。是吗？但某以为，安然不肯与长公主亲近，也有着昔日的姻亲缘故在啊。丫丫，你小心点，别摔着了。从前殿下甚少过问京中事，却不想对长公主如此在意。你可是在护着这家人呢？啊，不答半句话，反问上本王了。安然啊，福惠长公主是三哥唯一的同胞，便如前朝馆陶公主那般，东宫才过有学之年，心情未定，长公主必会时常提点。她身边若有个能够倚仗的自己人，方不知行差踏错。安然明白。天色不早了，殿下先安置了吧。哎，急什么？安然啊，婚约虽退了，但沈家人既然来了，本王也该见上一见呀。啊？
少尹对这位郎君都毕恭毕敬的，刚还听见他叫圣人三哥，这不是个普通郎君吧？他是很不普通。李老弟啊，想要把这羊肉串烤好，除了肉好，这撒料是关键啊。沈兄，请你看我的啊。哎呦，那毛也学一学，来。这样可对，天赋异禀，适合做厨子的料。哎呀，谬赞了！哎呀，我真是烟生云雾腾腾起，火炙游离阵阵香啊！有文化，有文化。哎，阿季来了。这位就是安然的未婚妻吧？太瘦了，该吃的丰腴一些才好看吧？是，以前说的他老不听。李郎君，我与韶光已经解除婚约了。哎，不必一再解释。问沈娘子安好？见过。本朝等级尚不森严，这位虽是圣上的弟弟，但看着与祖宗很亲。反正都拉他一起烧烤这么僭越，干脆赌一把。李叔父，望叔父如愿千秋，快意顺心。哎呦，瞧这张嘴，真会说话。安然，沈兄一家人甚是有趣，于某甚是投缘呐。哎呀，老弟，你说啥呢？你尝尝这串。哎，好了好了。我以前也吃过烤羊肉，但从没吃过这样的烤羊肉串啊。怎么样？里嫩外酥，妙哉！哎呀，谬赞！永安城里有什么？沈家小饭馆，有马车，有京兆府，有祖宗。他刚才说什么？喝大了吧你？怎么祖宗都出来了，乱七八糟的！祖宗，喝，赶紧喝！哪有祖宗的事儿啊？这里面啊，是有祖宗，但不能这么醒酒吧？啊！我罚一杯，我喝。哎，再来，来！我想喝那个。沈兄来。云氏宴里有什么？有池塘，和茅房，有书房，有保安。啊？保安何解啊？保安。保安的意思就是说，保护我们安全的护院，我们叫做保安。哦，那你吞字儿了。我这喝大了。你要说这么多就没错。你说，叔父，我爸这是我爷这是。哎呀，平时就爱吞字，你千万别跟他一盘见识。从我这儿好不好？前面的忘掉。聚贤巷里有什么？吃点钱郎有大厨。等等，你们俩都错了。跟某说了，你们抢了某。哎呀，叔父，你这游戏算是找到精髓了，叔父啊！你们喝一杯吧。来，某喝一杯。哎呦，这游戏太好玩了！你们从何处学来的呀？哎呀，我们自创的，从小就玩，我们创新的，我们。哎呦，这是人才啊！来，我知道李郎君那个脸跟我阿翁阿娘那个脸不是一个脸，我没来得及通知他们避让，他之后会不会为难你啊？方才不是胆子还很大吗？都敢认叔父了。这是圣人的六弟，赵王殿下。这个酒也好喝。你不知道啊？放心吧，殿下随和也会当真觉得你们有趣。老弟啊，我一看我就知道你气宇轩昂，气度不凡，是当官的吧？我觉得你这官比我们家少爷还大，对不对？啊，先生，好眼力，你是怎么看出来的？我是干什么的？我是开14的，我一天到晚见多少人，什么人我没见过？
就那些官员到我这小饭馆里来，我打眼一瞧，我就知道他干什么。那眼睛都长在脑顶上了，眼里没人。你跟少尹就不一样，你们拿老百姓当人，好官。哎，训监事，你差不多行了啊。你见过几个当官的？这哪儿学的一喝多了就吹的毛病？我怎么没见过？我见的太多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人呢，其实就是这么回事。你说在这学校里学了点知识，怎么做人的道理，出来到社会上一当官，就全部都给忘了，一肚子坏事。真的。说够了没有？今晚就不该叫你过来吃饭。哎，嫂子，沈兄说的在理儿。哎，说得好。不过沈兄，我有一点不明白。你说的“社会”这2个字，又该何解？社会，我跟你说，就是个大学。这个大学呀，其实你们那儿也有大学啊。乌本巷里边那国子监，那就是大学啊。当然。但是，这社会大学，我跟你说，还是比较复杂的。就比如说啊，你们那官场，那就是个社会大学。学校里学了一大堆做人的理论，出来到社会上一看，哎呦，不是那么回事儿。什么是最厉害的人？最厉害的人就是在这社会的大染缸里边能保持住自己的本心，这人才叫厉害。你，还有他，你们就是这种人。沈兄说的我都感动了，我都感动了。知我者沈兄也。酒逢知己千杯少啊，话不投就算了，这段就不说了。一指投机。对。沈兄，你说。说句实话，有你这样的长辈在安然身边，我放心。你放心。你说这臭小子向来不喜循规蹈矩，今日他无甚不妥吧？有啥不妥？大不了就是那几个小鸡。天之涯，海之角，知交多零落。哇，今晚的气氛真的太好了，我都没忍住要唱起来了。你这唱的像啥呀？哎，要不然来，我给大家唱得好。我唱的不错。李兄，我刚才看你这游戏玩的不错，跟我玩2把。嫂子先来。好。准备了啊。准备。永安城里有什么？沈家小饭馆有拍黄瓜。说带你了吗？来，继续。不是，怎么不带沈兄啊？他喝多了，不带。不是，他没喝多。你别掺和。阿娘，喝多了。你哎呀，我今天有从这边转的是。阿爷。殿下，安然，崔氏是世家，过去怎么会与商贾结亲？这家人可透着古怪啊。下官也曾疑惑，但父母从前从不在意门第，结亲也不奇怪。殿下也看得出，沈家人绝非诡诈之辈。这段时日，他们以诚待我，从无异动。你可有往青阳查过他们的底细？他们不会有什么问题。你没有去，为了这家人，你对本王撒谎。下官只是担心，回青阳查旧案，恐会引起不必要的波澜。都打算为崔家翻案了，还怕引起不必要的波澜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多大的事情？本王冒险把你救下，不是让你去以身犯险。殿下是如何得知的？你是我一手养大的，你那点心思，本王还能看不出来吗？我明白。殿下迟早会知道我想做什么，但殿下救了我，
我不能再牵连王府更多，也请殿下就此不再过问，撇清自己。你真是糊涂啊！你与本王就如同亲子一般，谈何撇清？你现在做这么危险的事情，本王又不在京中，如何护你？安然，你如今已然改姓，是京兆少尹，都到了高处，便要好好的活下去，这才是你父母泉下所期嘛。明白。哎呀，好了，你怎么还是这样的性子呢？安然，你在京中已有些时日，那查出什么没有啊？旧案卷宗里证据完整详实，无处查起。啊，哎，沈家既是崔家的旧姻亲，或许知晓些当年内情。旧案事发突然，沈家人远在青阳，又与朝廷无干。我问过，他们什么都不知道。哦，这家人不可长居你府上，若有些人盯上他们，那就麻烦了，明白吗？我明白。殿下怎么突然察觉郎君要犯案呢？殿下不是如今才生疑的，从我设法让圣人捉我入京起，殿下便有所猜忌了。方才在园中，殿下就是在引诱沈家人说出我的异常。这殿下不在京中，却明显知晓郎君的近况，这说明周围肯定有他安插的人手啊。所幸郎君比较谨慎，从未向他和盘托出过。我原先只是不愿牵连恩人，才隐瞒这一切。如今看来，从前，殿下总是以不同的理由劝阻郎君不要去参与那每年例行的长科举事。若非甲午年临时制科行考，郎君或许连入朝为官的机会都没有。那最后，殿下又设法将郎君调至偏地，说是想让郎君清闲些。要不是解决了窦县令贪污案，咱们恐怕都来不了永安呀。当日其实是殿下让我去查窦县令贪污案的，但不知是他真的想让我抓住窦县令，还是觉得我是他自己人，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呢？哎，这么一说，郎君破案入京，殿下确实连一句褒奖也无呀。这殿下到底想干什么？而且他为什么一定要阻止你进京？那是赵王啊！哎呦，你刚才不还跟人称兄道弟呢吗？你有几条命啊？想当皇亲国戚啊？我刚刚还跟人拍拍打打呢，我现在估计还来得及吗？哎呀，你也别太紧张，我看今天晚上这个气氛还挺和谐。老弟，我叫他老弟来的啊。兴许他不生气呢。哎，你们没看出来吗？那个赵王看老爸喝多了，一直套他话呢。爸，他是不是问你关于祖宗的事了？哎呀，我就说刚才不对劲儿嘛。要不是女儿机灵给你岔开了，我看你怎么办？他是问了，但我什么也没说，我没说什么。没有女儿给你打岔，你能憋住吗？就你这张嘴，我还不了解啊？我只是想跟他说，咱们这位祖宗违反孝敬的事儿，可我没说，我真的没说呀。而且赵王吧，他对我挺热情。你说人家这么大的个王爷对我这样，这我就，哎，兴许啊，我跟他交上朋友，还能给祖宗铺铺路什么的。哎呀，你们说会不会是少爷他在工作上捅了什么娄子，惹赵王不高兴了呀？啊？
古代藩王按理来说是不能随便进京的，他偷摸的要来，那肯定是有事儿。阿季，我怎么感觉看着他们俩的关系好像不简单啊？爷爷说过，祖宗是为人所救才改了姓名，换了户籍。那这个救命恩人有这么大的能耐，会不会是赵王啊？你爷爷真说过这话？啊，我没印象了。那还真有可能。没事儿，先不想了。人既然都来了呢，咱们只管拿他当长辈照顾好，不给少爷添麻烦就行。哎，什么？李郎君答应今晚来我们14赴宴。沈家二老亲自给我家郎君送的帖子，说要在沈家小饭馆设宴，如此盛情，郎君自然不会辜负。姑姑，咋了？你怎么了？哎，起来起来。没事吧？爸妈，哎，你们怎么想的？请那位来饭馆吃饭？你看你这慌慌张张的，这不是昨天晚上你说的吗？说人赵王人已经到了，咱得把人家照顾好了。我让你照顾好，没让你主动请。妈，你怎么也不拦着点儿？我又做错什么了？这不是你爸他非要请，我一想也行。少爷他天天都得上班吧？这个赵王又不方便公开露面，他只能待在云水院，多无聊啊！如果在这个时候能让他出来放放风，再吃点好吃的，他得多高兴啊！就是啊，而且最安全的地方就是咱们家小饭馆，一旦把这个人伺候好了，说不定对少爷还能有帮助呢。总觉得哪里怪怪的，但我好像要被说服。你看吧，哎，阿季，你就听我的吧。这个关系啊，都是一顿饭一顿饭吃出来的，这个你爸爸心里有数。哎，那总得跟少爷说一声吧，咱自己做主算怎么回事？对呀，确实得跟少爷打个招呼啊。但是他们上朝的时间太早，咱没起来呀。哦，要不然这么着，你去跟他说一下。行，那我现在就去。哎，阿季，你那脑门上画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别忘了蹭掉。我族中的长辈啊，不知道从哪儿听说，说你竟然连妾室都没有，都纷纷的来向我打听。我听家里人说呀，我有4个堂妹、3个表妹、6个侄女，都想嫁给你。我们裴氏也是望族，可我是个不入流的，但就因为跟你交好，最近呢，我倒成了个香饽饽了。你说我该怎么答复他们呢？裴御史，我何时与你交好了？啊？宫门外护着的2位娘子，其中1位当真是位美人，全不是后宫夫人。是啊，也不知是哪位郎君府上的，当真是好福气啊！哎，前面有美人啊，走看看去。这些能进宫上朝的，应该都有品级吧？我看他们都在瞧你，要不你挑一个好的，我替你去说亲。哎呀，娘子又取笑我，你不好意思啊？不过之前也是，我们那儿出了名的，我长得风韵好看，10里8乡的郎君都来求娶。在下裴氏18郎，实在是心悦小娘子啊！几番思量，不愿小娘子错过良缘，斗胆问小娘子芳名。我观郎君样貌不像未曾婚配的，这份良缘，舍妹敬谢不敏。大娘是否未曾听清了？在下裴氏18郎，河东的裴氏。大娘，裴18郎，某家人体面，有些话不愿直言，某代为转达。你家1妻3妾，不愿小妹下嫁，18郎可能谅解？下嫁？告辞。裴郎君，告辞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看我笑话？哎，你来。那位呢是少爷的表妹，那位是小表妹认下的小妹，也等于是少爷的阿妹。你方才这个做法有点不大合适啊。裴47啊，你少在这幸灾乐祸。
林燕那表妹不过就是在聚贤巷开个14，瞧她待她那样，难不成是相中了那虚弱的无颜女，想亲上加亲呢？那我侄女不嫁她是福分。哼！你在外自称排行12，但在家族排行47，你少教训。等哪天我在人面前称你一声47郎，你也得应。我阿姨阿娘有时就是，又给你添麻烦了，真对不住啊！好像一直都是你替我解围，方才也是。请赵王殿下吃饭，可是灭顶之灾。我这身官袍，明日就保不住了。这么严重？不会有事的。你们替我请客，出钱出力，我很感激。若一餐饭就能给我带来麻烦，那是我能力不行，与你们何干？不过赵王殿下到访倒是提醒了我们，还是要尽快找个落脚处，从云水院搬出去，避免给少尹添麻烦。就住下去不好吗？嗯，没什么。不过少尹，你身上穿的是官服，不能直接这样过去吧？确实不能，但回府怕是来不及了。我车上备了衣袍。哦，你换。换好了。真的是大不敬。少爷，那个，你之前说有事瞒了你的那位长辈，不会就是赵王吧？他对你很重要吗？少时逃得性命，是赵王殿下收养了我。哦，怪不得。我说这年头换户籍也不是个容易事儿，还是得有靠山啊。你很聪明，但这种话以后不要再说了。哦，少爷，那跟赵王殿下相处有什么要注意的吗？有什么是不能让他知道的吗？他很关心我，但公事还是不便与长辈多言。明白。少尹娘子，我们到了，下来吧。咋了？少尹，李郎君，我给你盛碗汤喝啊。好，多喝点，多喝。下来，这个酒好啊。来，尝尝我们家这个鱼丸汤。好。咱们这样聚在一起可真是难得哈。平日这个时候，我们都见不着这孩子。哎呀，少说两句吧。孩子当个京兆少尹呐，不容易。他就认识你这么一个有能耐的人。你说他要再不为京兆府忙前忙后的，这今后谁给他撑腰啊？是啊。诸位放心，只要某在，不会让人辜负来人的。谢谢。李郎君，吃菜，吃菜，先喝一杯吧。哦，好，一起。一起。吃菜。好，你尝尝。沈兄，这几日吃了诸位做的餐食，回去之后，怕是不管家中的饮食了。李郎君，你说的哪里话？只要你什么时候方便来永安，我随时给你做饭。对，
若师母不便常来呢？沈兄骤然改口，不再称某为李老弟，像是安然说了本王的身份。民女与家人先前不知殿下身份，僭越之处，还请见谅。见谅，海涵。哎呦，客气什么？都坐下，坐下。来，都坐下，坐下，坐下。啊，说句实话，本王与诸位甚是投缘。若是因为身份生疏了，那岂不是本王的损失？各位至诚之信，本王身边最缺这样的朋友。殿下，我们都是最普通的老百姓，怎么担待得起？担待得起。沈兄，哎呦，谢谢。这几日感谢诸位的照顾。来。不敢。你还别说，喝了这几杯酒啊，倒是感觉有些醉了。沈兄陪本王出去透透风吧。啊？伯父，我陪殿下出去走走吧。对，还是让少爷陪着。哎呀，你说一进门就坐下用饭了，本王还没逛过这14呢，让你沈伯父陪着，也好和他聊聊饮食之道，又不长你啊。沈兄啊，殿下叫我出来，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沈兄通透啊，坐，不用紧张，坐下说。本王是想和你说说安然的前程。安然升任京兆少尹，从仕途上来论是年少有为，但与婚嫁上，他却是个老人。你我呢都是长辈，总是要为安然打算吧。其实我知道您找我肯定是谈少尹的事儿，但我真没想到是这个事儿。不错，我们确实跟少尹呢是有婚约的，但是我们的退婚书啊现在已经写了。本王是想说，沈家人不合适再住在云水院了。安然颇受圣上赏识，又得副会长公主青睐，前程他是不可限量。士农工商与本王没有不同，但是世人迂腐，安然若一直收留沈家人，怕惹人误会，耽误了仕途和姻缘啊。原来是这个意思啊。这些其实我也知道，但是我们一直认为少尹啊就是我们家庭的一员。再者说了，长公主的丈夫不还在呢吗？我们家少尹也不能真的干那。正是知道沈兄重视安然，本王才敢与你直言呢。你我都想为安然好，但是安然身世复杂，这旧姻亲随时都会成为新把柄。本王的意思是说，想带沈兄离开永安，去别处安置。离开，殿下。虽然我们只是一介草民，但是我们也有选择的权利啊！我这饭馆刚刚开张，现在正是红火的时候，整个聚贤巷。沈兄不妨听听本王的安排，再做选择。这路上所需盘缠，自有本王出。你可能太不了解我沈建设了，这根本就不是钱的事儿。本王愿许万金。多少？万金。保沈兄一路平安。那可是1万金的路费，而且人家亲口承诺，只要咱们全家到了素水城，
立马就给我建一个大酒楼，给你妈买穿不完的衣裳，给贡菜你建婚房，介绍对象，给泱泱专门建一个私塾。真的假的呀？这是我好兄弟赵王亲口告诉我，那还能有假？哎呀，这好事儿啊，爸，你真行哎！哎呀，你坐下。不对，这事儿不可能那么简单。光建一个酒楼多少钱了？人家赵王凭什么对咱这么好？哎呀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这个赵王啊，知道咱们祖宗的身世，他兴许就是赵王救的咱祖宗。嗯，是这样没错啊。祖宗先前跟我说了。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哎，不对呀，祖宗什么时候跟你说的？真的是大不敬。少爷，那个，你之前说有事瞒了你的那位长辈，不会就是赵王吧？他对你很重要吗？少时逃得性命，是赵王殿下收养的我。就说了。那祖宗怎么就告诉你人啊？这有点偏心啊！别跑偏，这是重点吗？重点是赵王跟祖宗其实就是一体的，人家赵王是替咱们祖宗的前途着想，那就得把咱们弄出去。那你要把咱们弄出去，他多多少少得给点好处。还有，赵王人家这是看中了我这个人，想跟我做兄弟，所以出手大方点，这有什么奇怪？是不是啊？有道理。阿季，我觉得你也不用那么紧张，去不去的咱们再商量商量。但是那个小说里边不都是这样写的吗？我给你500万，离开我儿子，你答不答应？哎呦，是吧？这搞不好这些权贵古今全都是这个套路呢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哎，电视剧不也这么演的吗？要是赵王真给我介绍对象，那咱们还真得认真的考虑考虑。你说这泱泱都来这么久了，他也不能一直不上学呀。首都择校压力大，但是咱们可以考虑退县养娃呀。再想一想吧。但是咱们真得考虑离开运学院了。你说这婚都已经退了，再这么待下去，肯定不合适吧？有道理。不敢沉寂的繁星，或许早知晓天机，才逃离命里的踪迹，朝向你前行。时间乘速只接近你我，深浅的须臾，就赐给我们足以伤及彼此的风景。怕时空化作一匹轻乱之沙，结果空与情。怕真心渐越半步跌落来至今，沉溺把明盘抹去相逢这一瞬，不贴落荆棘，虽看穿一丝端倪，却也太过急。明知命局终究难离，偏将缘分乱了天意。也罢，让红尘做结情，这一次前世今生，情定未必写进你。怕时空化作一匹轻乱之沙，结果空与情。怕真心渐越半步跌落来直接是你。怕明盘抹去相逢
尽人心，最看穿